先玉，然后很久没有到台湾数位中心有作品的呈现，然后这次的作品基本上是跟人怎么去消耗能源，然后跟环境有一些关系。VR 的内容基本上就是自然生成用机器学习做的一个 VR 环境，所以它的自然环境在 VR 头盔内是会不断的自己生成这样。然后唯一的差别是，观众要看内容的时候，它是需要借由手机去连接一个网址，伺服器那边就会去判断现在手机的用电量是多少，消耗就是比如说瓦数在每秒钟啊，会消耗多少电这样，然后去跟那个 VR 头盔内的内容会有一些相互的连接跟变化。伺服器的服务啊，这些运算越来越多，相对而言我们消耗的资源就会越来越大。希望用这个作品去能够视觉化资料，去让大家看到就是我们在消费整个自然环境的一些resource 大概是怎么样一回事。